新闻深喉咙，有多深挖多深。这么大的一个洞，连手都可以伸进去。刚离开夜市，包包莫名其妙就被割破，被害人气到不行。发现的时候就是这样子的。不只想要偷东西，小偷还把包包割破，而且这一刀划得又大又深，就连放在里面的化妆包也遭殃，一个不小心连人都有可能被划伤。所以还有割到里面小小化妆包，对啊，我就觉得有点危险。这样大概多长啊？那割长度，那蛮长的吧，应该是一个长甲的长度咯。被害人表示，自己跟好友到瑞丰夜市逛街，沿途有两名约50岁的妇人跟在后方，没有想太多，认为也是来买东西的人，直到有店员提醒包包被割了一个洞，才惊觉自己早已被锁定行窃。就觉得说他为什么会喜欢年轻人喜欢的衣服，而且都一直在我后面，从 我跟我朋友中间拿衣服去。里面有一个类似夹链袋的东西，就是一个袋子，然后里面是放我的，就是印章跟大头贴照而已，他可能是以为那是我钱包，他就抽走了。平常从事美容护肤的刘小姐，怎么也想不到跟朋友逛个夜市，包包会被割破，钱包还差点被拿走。好在这两个妇人偷走的只是印章跟照片，损失不大，只是希望警方能够将这两个窃贼尽早逮捕，让大家可以安心逛夜市。记者张春华，屏东报道。